早饭，粽子。啊，冻死我了，冻死我了！辛苦了，辛苦了。我今天感冒不用去上学，然后感冒好了就来临时。感冒好了去上学。我请过了呀，我跟老师讲过了。上学。爸爸，我这不来的是我在上海，我在上高了，妈妈。上次里边，谁买的？爸爸，是的。全部都是爸爸买的。爸爸你好厉害呀，爸爸。小问题。我们带老弟去万达玩一下哦。反正有充过卡，还有几次用完就好了。我们俩换个车位也行，好吧？手不让你的手。嗯。看爸爸。我不去了。这里好了，这里好了。哎，没好没好，走过来走过来。这里有巧克力魔具，然后吃了有巧克力味的。你今天巧克力是不能做了啊。早上妈给你换件外套了，今天回去以后这个袖子肯定不行，要换掉。哇，好多宝石，还是这里暖，一下子就热乎乎的。对呀。这个送给爸爸。看着你，看着你，看着你。毛都这样子湿哒哒了。这里好好跑呀，还有沙子玩。回去了。回家吃饭喽。好，误伤。哎呀，今天的牛腩炖土豆，还有我们的其他菜，捞了蛮多牛腩上来的。是不是？吃的我一身都热死了。阿姨今天用那个西红柿放进去，然后很酸酸的，这个牛腩很香。谁洗啊？吃鸡蛋。谁洗啊？确实睡觉都一直在咳，比晚上还会咳。我先去那个储藏间看一下我们家加湿器有没有。嗯。我好会。没事没事，你不要故意这样，不要故意这样。外面有没有开空调？开了，你把里面的关掉。爸爸。他睡觉的时候去吧。最近我们不都开空调嘛，然后就叫这位把楼下的那个加湿器给拿上来用起来。天，身上怎么这么多一模一样的牛仔裤啊？我也